Savannah， 没想到吧？一位86年的小姑娘，她现在的手艺已经了得了。这样，吴日涵，我们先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现在皮艺可以做到什么。现在我们就是在包上也可以做这个，跟这个包和皮一样融在一起啊，把它做成了精美的女士的手提包。对，那这个呢？这个是也是文创产品吧，然后12生肖的，很有特色。那这个应该是皮质的手镯。对，这个是我们的工艺品，一头很艺术化的这个麋鹿，还有我觉得是女孩子看了最喜欢的发卡、耳链、胸针，所以现在我们的皮已经越来越精细化了，对吗？对。你从多大开始做这个？我已经做这个已经10几年了，从毕业后到现在。10多年了，这么年轻。那有哪件是你自己突发奇想创新的一件？创新的就是这个包吧。嗯。就是这个包是这个跟这个银子。然后融在这个皮子上，从手工做出来的。那这个图案呢是取自于？这是马鞍山的一个图案，然后把它跟这个皮子融在一起。这是马鞍，蒙古族朋友马鞍上独有的一个花纹，是吧？马鞍上面就是那个腿里边，其实它是按摩那个大腿内侧的一个关节的一个。在这个马鞍上都有这样一个形状，对对对，是吗？其实他们按摩人的穴位，所以这应该也是传统和现代时尚相融合的一个。对，然后简单大气。哇，这个好，都简洁款。哎呀，而且男女一对。我觉得此时应该有一个走秀，对吧？来吧，来走一个，来吧，来吧，来吧。想象当中不一样了，对吗？对，我们现在是做那个文创产品比较多一些。其实我们挺好奇的，包括像陈印泉手中这个应该是最传统的皮画，这是最传统的，就是这个是对传统的，这是草原画，对，草原的题材的做的。对，它就是选择是薄的这种皮子，哦，上面画的。今天既然吴日涵来了，我们让他给我们演示几个。哎，可以。这个应该这么厚，应该是雕刻了，对吧？雕刻的。演示几个雕刻的图文。给我做一个小的，对。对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城市派的4位，你们都上来尝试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也做一个，可以啊。